是一部几乎没有宣传的电影，电影充满写意的、粗犷的美学。在当今商业电影占据电影院的时候呢，这么一部看似不合时宜的电影更应该被大家看见啊！艺术呢，就是需要多样性，才能成就更好的民族文化。刮大风是一部反映陕北文化、充满人文情怀的陕西电影。2024年11月28日在全国上映。影片通过诗情画意的表现形式、情境再现的手法、意象哲思的风格，描述一代又一代人对陕北黄土地的乡愁、回望、凝视和思考。现在影院正在上映了，推荐给大家。青哈散了，我望爷爷听，咱们早哈请个细雨到9万名，嗨嗨。